晚上送重要客户回家时，总裁妻子却偷偷将车开走，带男助理兜风。车辆不断传来异响警报，我将手机截图发给他，他却率先质问我，为什么监控他？又恼怒跟我说，男助理只是他公益会的下属，还是同性恋，让我不要总疑神疑鬼。客户安慰我说没事，他却怒骂客户，近千万的单子差点给我吹了。我不再多话，立刻联系国外集团老总的父亲，调查他公益会账本并离婚。后来他慌了神，下跪求原谅。赵经理，富江会所的黑卡持有者非富即贵，您居然能在这招待我，我真是倍感荣幸。富江会所的门前，客户醉醺醺拍着我肩，语气惊讶不已。我笑着搀扶客户，我这也是沾朋友光，今天您赏脸签下这么大单，我必须亲自送您回去，搞定这个单子，今年就可以松口气了，到时候还可以带妻子度个蜜月。可就等我到停车场拿出钥匙找车时，车却不见了，手机也一同传来车辆异响警报。客户诧异说，赵经理，这种情况一般是有人在车里偷情。我笑着眯起了眼，先让客户休息会。去年的年会上，妻子不仅将我销冠第一的奖励给了公益会的男助理，她作为公益女神还带他出席各种场合，加上这辆车的钥匙，妻子也有一把。有些事一目了然，明明之前信誓旦旦和我保证他们只是公益合作需要，为此我连总裁身份都让给他，只为给他保持公益女神形象，他却当着我客户的面整出这种丑事。我立刻给妻子打去电话，他接通电话一瞬间，声音有些慌乱，我开车也有错吗？但很快却立刻质问我，你监控我？我没说话，直接将车辆异响的截图发了过去。妻子突然恼怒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还是怀疑我和小杨有一腿吗？妻子口中的小杨是许巍公益会的助理杨迅，而许巍是我公司的总裁，也是公司麾下公益会的会长。我平静和他讲道，我告知过你，这车是我谈客户专用，不要开着玩。其次，车辆异响警报，你比我更清楚答案。此刻我又听见他的男助理在电话里窃窃道，徐姐姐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赵哥误会你了。许巍声音立刻冷淡下来，小杨，你有什么错？一直是某些人疑神疑鬼，客户见我久久不回来，凑过来刚好听见这些话，他大笑道，赵经理，看来你有些不方便，我自己打车回去就行。谁知许巍突然大怒，装什么可怜？我许巍需要你那点小打小闹吗？能和赵毅混在一起，你也只配打车回去。何总脸色瞬间铁青，他在商界的名声如雷贯耳，当年叱咤风云的时候，他许巍毛都没长齐，此刻受辱没有立刻发作，已经是很给我面子了。赵经理，您的为人我很喜欢，如若您跳槽换一家公司，我们合作照旧，但是眼下我要再考虑考虑。助理又在电话里委屈道，我给赵哥添麻烦了，都是我的原因，才让赵哥谈的合作没了。许巍一听，直接怒斥，需要你考虑吗？我许巍宣布绝不和你合作。电话被挂断，客户被气得愤愤而走，我赶忙伸手拦住，何总，合作的事我们之后再谈，这张富江会所的黑卡1年之内它的使用权归您，它的服务包含全国各地的酒店和机票，您可以和家人散散心，是我的歉意。客户的脸色明显好转，但合作还是黄了。对许巍，我已经彻底没了好脸色，冷冷发了条信息给他，许巍，你欠我一个解释。许巍回信依旧不屑，要什么解释？我清清白白，是你疑心病犯了，锁屏关机，我不想再多说，立刻给银行打电话过去，停了许巍的副卡，并联系国外总集团的技术助理，调查公益会的账本。我为公司出生入死，许巍却天天不三不四，这婚姻是该结束了。2. 许巍彻夜不归，直到第二天，我喝着咖啡查看总公司调查出来的账本时，许巍才一脸疲惫地赶回来。进门，他甩手就将高跟鞋砸我身上，你凭什么停我卡？我拍了拍鞋砸身上沾到的泥土，平静说道，许巍，我昨天就跟你说过，你欠我一个解释，可你彻夜不归。许巍紧皱眉头，
我今天早上就是准备去给你买礼物道歉的。昨天是我不对，话说重了，可你没给我机会啊。我笑了，所以你的歉意我买单。可你要知道，我的钱不是你想花就能花的。许巍羞怒不已，你能不能不乱怀疑人啊？小杨是同性恋，你不是不知道，上次她男友都过来接她了。我抬眼奇怪地看着她，如果真像许巍说的这样，那我半夜收到的他和男助理的热吻照是假的呢？昨天晚上是公益会有事处理，我和小杨是去工作，许巍见我不说话，过来拉过我的手，可我却分明从他身上闻到一股不属于他的栀子花味。之前在他们公益会上合照里，男助理总是捧着的栀子花，一瞬间我就明白，这是他身上的香水味，铁证如山，心里传来阵阵刺痛，但我很快将其压下。这些年和各种达官贵人谈生意，养气功夫我已经学得很好，心中已经对这段感情做出割舍。离婚吧，许巍，离婚协议书，我的律师之后会联系你。许巍也猛然嗅到自己身上的栀子花味格外浓郁，他脸色慌乱，连忙抱住我。老公，你吓我的对不对？我冷眼看着他，盯着他足足1分钟，他的眼神也从慌乱变得恐惧。结婚3年，你一向知道我的脾气，我决定的事从来都不可能更改。况且我给过你机会，让你去解释，是你选择的彻夜不归。许巍抱住我的手更加用力，声音带上哭腔。老公，我和小杨真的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可就在这时，门外传来男助理的声音：薇薇姐，昨天你的衣服掉酒店了，我给你送过来了。门没锁，他的男助理拿着一条黑色蕾丝内裤走了进来。许巍眼里恐惧几乎快溢出来，听我解释。老公，男助理进门，看见许巍强抱着我，他愣了一会，立刻下跪道歉，哭道：赵哥，是我的错，你不要冤枉薇薇姐啊！昨天晚上下雨了，内裤是薇薇姐去酒店洗澡换衣服后漏下的，我们什么都没有发生啊！说着，他还连扇起自己的耳光来。见我不信，男助理突然抱起，夺过台几上的水果刀，猛地一刀砍在自己手臂上。赵哥，这一刀算我给您认的错。小杨，许巍连忙冲过去，搀扶起男助理，回头看向我的目光充满怒火。赵毅，你满意了吗？你逼人家自残，心里是不是舒服了？我现在要送小杨去医院，离婚的事，随便你怎么谈，我不会同意。许巍起身要走，我却突然喊道：慢着！许巍皱眉，你还想胡扯什么？男助理也假装虚弱说道：赵哥，你要是还不解气，就让我死在这。两人一唱一和，倒是挺有夫妻相。我笑着指了指许巍手里的车钥匙，又指了指我身前的桌子，别开我车！你……许巍一把将车钥匙拍在我的桌前，摔门而走。等他们走后，我低头看向账本上用红笔圈出来的账目，发现他们俩早就有人私自挪用公司资金，给公益会捐款，甚至昨夜凌晨还有一笔壮阳药的支出是走的公账。这还有什么谈的必要吗？我立刻给律师打去电话，起草离婚协议。第二天刚走进公司大门，却发现我手下的员工都深恶痛绝看着我。我和他们打招呼，他们却视若无睹。来到我办公室，却发现我的钥匙打不开办公室的锁。透过玻璃，我这才看见桌上总经理名片的名字已经换成男助理杨迅，所以杨迅一个公益会的虚名助理，却顶替了我华中销售总经理的职位。手机电话突然响起，我接通，是远在意大利集团老总的父亲的电话。赵毅，这就是你隐藏身份，想过的不想被安排的人生。我劝你早点离婚吧，你老婆的丑闻已经传到总公司，不仅仅是账目有问题，还涉嫌偷窃总公司核心技术。欧阳家的大小姐欧阳倩将作为总公司清查账目的负责人空降回国，你好自为之。父亲挂断电话后，我眉头紧皱，职位被降是小，欧阳要来是大。我和他指腹为婚，青梅竹马。当年我为追求自由，一个人愤然出国，他紧紧抓着我的手，警告过我，订婚那一刻，我就是你妻子，你不要我，等我找到你，就杀了你。头皮一阵发麻，转过身，
却看见许巍和男助理在我身后冷冷注视着我。你职位调动的事，是我下命的，你不想听听为什么吗？我心烦意乱，不想搭理。不需要。我侧身要走，许巍却突然高声大喊，是不需要，还是不敢面对？我胸中火气一阵上涌，特别是督见一旁杨迅那眼中的幸灾乐祸。我回头与他对峙。行，你许巍就给我一个解释，我看看是什么。我不敢面对。许巍直接掏出一张白纸黑字的公告丢在我的面前，自己看。上面的告知写道，我中饱私囊，谈成的生意都是我给了客户巨额回扣才促成合作，也因为我，公司去年才亏损严重，因此降职处理。可这根本就是放狗屁。许巍双手抱胸，仿佛看透我一般，厌恶无比道，怪不得你总怀疑我，原来是自己做贼心虚。我气笑了，指着他们厉声问道，公益会的账目是你负责还是他？许巍暴怒，你是不是又要告诉我，公司亏损的钱是小杨拿了？我告诉你，赵毅，公益会每一分钱都是社会募捐，跟公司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昨天约的客户在国外打着你的名义胡吃海塞，这就是证据，你少在这血口喷人。男助理苦笑道，微微姐，是我不好，昨天你一直陪着我，赵哥是心里有气。许巍鄙夷看了我一眼，又极不耐烦对我说道，赵毅，夫妻一场，我不追究你法律责任，总公司已经派人下来查账了，你给小杨道个歉，我争取让你宽大处理。宽大处理我？他许巍是真把自己当人物吗？我乐了，将告知单撕成粉碎，直接砸在他们俩身上。道歉？我和这个油头粉面的小白脸有什么好道歉的？这一年来，他寻死觅活多少次，就你许巍始终偏袒他，你到底是我的妻子，还是他的？许巍越发怒不可遏，你又开始怀疑小杨是不是？你一定要我将你做的那些丑事说明白吗？男助理立刻拦在我们中间，不要，微微姐，这件事不能说，赵哥会去坐牢的。我再也受不了这个绿茶男助理一秒，直接一脚将他踹开，真当老子泥捏的，天天污蔑老子。赵毅，许巍气得炸毛，拿起手机便要报警。你真是太令我失望了，你凭什么打小杨？男助理越发着急，不要报警啊，微微姐，我挨打没事的，赵哥的名声重要啊。他看似每一句话都带着对我的关心，实则全带着深深的恶意。可我却不慌，反倒笑了。公益会的账目我早调查清楚了，加上还涉嫌盗窃商业机密，他们报警就是自己抓自己。话音刚落，身后就传来一阵骚动，一道身影高挑，剪着公主切的倩影，面无表情快步走到我的面前，冷声问道，赵毅，你看见我有什么想说的吗？男助理眼里闪过深深爽意，嘲讽脸直视着我，已经不再掩饰，美女姐姐，就是赵毅偷公司钱还打我，请你们一定要严肃处理。说完他得意不已，可欧阳倩却反手一巴掌扇他脸上，我和他说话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多嘴？男助理这下懵了，他肿着脸瘫坐在地，久久没缓过神。我差点笑出声，真以为所有女人都和许巍一样好骗，欧阳倩可从来不吃他绿茶的这一套。许巍也愣神，反应过来后立马上前想找欧阳倩质问，可欧阳倩只是冷冷地斜了他一眼。许巍的脚就像生根一般僵硬在原地，一个天生的豪门大小姐，一个弄虚作假的公益女神，气场孰强孰弱，一眼就看出来。整个公司沉默了，欧阳倩这才冷若冰霜丢下一句，我说话的时候别插嘴。男助理敢怒不敢言，只能悄悄怨恨地死死盯着我，那眼神就仿佛在说，看我能蹦跶多久。可欧阳倩再次看向我的时候，冷若冰霜的眼神突然软得温柔似水。赵毅，饿了吗？我刚在你的城市买了套房子，去我家，我给你做饭吃好不好？众人瞬间大跌眼镜，特别是男助理想看我笑话的心破碎，他瞬间破防，脸色通红，疑似要吐血。许巍脸上惊疑不定，他义正言辞，你发情换个地方，这是公司，记得你的身份和职责。男助理也暗暗恨着帮腔，赵哥，微微才是你妻子，
你眉来眼去是要出轨吗？听到妻子2字，欧阳倩的眼神一瞬间变得锐利。你，妻子，别脏了妻子的称呼，你只是他一个情人，还是不忠的情人？许巍勃然大怒，你什么身份？用得着你护着我丈夫吗？我们有结婚证。欧阳倩冷笑不已，我不认，在你没认识他之前，我就是赵毅的妻子。这个消息就像是一个重磅炸弹，在所有人心口轰然炸开。许巍咬牙切齿，目光在我和欧阳倩身上扫来扫去。呵，赵毅，我没想到你做人不真诚就算了，你居然还重婚，怪不得你天天质疑我，原来是你早有前科。我刚想开口辩解，可欧阳倩只是漠然注视我，目光警告威胁之意极其明显。要是我拆他台，绝对不好过。从小时候和他玩家家酒，他一巴掌把砖头劈成2半，我就深切知道。我的沉默让许巍更加确信这就是真相。他怒笑着开口，一丘之貉，我会给总集团重新打报告，派下来清查的负责人根本就不合格，甚至我严重怀疑他也是赵毅帮手之一。欧阳倩从怀中突然抽出一份报告，甩手就砸在许巍脸上。你觉得总公司是已经查清楚下来找证据，还是什么都不知道来这瞎找？许巍本想发怒，但目光陡然被报告上的公益会3字吸引住了心神。他眉头紧皱，看完后怀疑地看着男助理。男助理有些惊慌，也连忙从地上扒出一份看了起来。上面报告记录得清清楚楚，这家子公司的资金流动，操作人全都是他杨迅。他立刻跪在我的面前，高呼：冤枉啊！赵哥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嫁祸给我？就因为你一直怀疑我和薇薇的关系吗？许巍深吸一口气，走上前扶起他。小杨，我相信你，不用给这种畜生下跪，这只能证明他们确实是一伙。等我向集团报告，自然会有人来清算他们。欧阳倩二话不说，从怀中掏出手机，直接递给许巍。还用打报告吗？我手机上哪家董事和 CEO 的电话都在，你直接挑一个打过去。呵呵，想召人冒充，怕我揭穿你们的把戏？许巍双手抱胸，语气确凿。欧阳倩则是奇怪地看了我一眼，我摊了摊手，表示无奈。她瞬间明白，嘴角露出一个迷人的弧度。看来赵毅没有将他是集团最大股东赵家继承人的身份告诉你啊。许巍脸上满是嘲笑，就他赵毅这德性，也配？当年他差点饿死在路边，是我家给了他一口饭吃，也是我家的帮助，才有他今天。你扯这么大谎，不怕风大闪了舌头？欧阳倩牵起我的手，拉着我往外走。等我找到实证，我会让你相信的，你别后悔就行。许巍在身后大喊：赵毅，你敢走试试？欧阳倩停了下来，灼灼看着我，松开了手。我夹在他们中间，许巍脸上这才露出满意的笑容。呵，过来。可他话没说完，我已经主动牵上欧阳倩的手，转身离开。许巍的脸色瞬间阴沉，有种你就别回来，这件事公司一定会追究你的法律责任。坐上欧阳倩的副驾，我揉了揉眉心，主动道歉：对不起，其实你没必要还装作喜欢我，你觉得我是装的。一转眼正好碰上欧阳倩充满杀意的眼神，我沉默了，我自知亏欠，嘴唇蠕动2下，话卡在嘴边没说来。欧阳倩开车直接往我不认识的地方走，我的心一下悬了起来。她不会来真的吧？喂，欧阳倩，我们这是去哪？她看着我紧张的模样，嗤笑道：怎么，你怕？放心，我不会杀你。你走后，我反省过自己，可能就是因为我之前刁蛮又任性，没有女人味，所以你不为我留下来，因此我为你改变了。我愣住了，看着他认真开车的侧脸，心里颇不是滋味。明明这些年一个人在外打拼，自认为已经看透人心，此刻却突然感觉自惭形愧。何必呢？不是你的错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你要说什么？你配不上我，然后又一声不响离开我。赵毅，我今年30岁了，我等你了10年又10年，你又要离开我吗？欧阳倩声音带着一丝倔强，握着方向盘的手五指用力的泛白，她好像很紧张。我迟疑，我结婚了，我不值得你如此，那就离婚。
欧阳倩一脚刹车将车停住。我家到了。下车。我看着眼前的独栋别墅，抽了抽嘴角。我想我还是回自己家比较好。欧阳倩猛地越过车辆，一个擒拿将我抓住。差点忘了，他学过舞。最终，我被逼上餐桌，而面前则是摆着他精心为我做的西红柿炒鸡蛋。怎么光看不吃？是嫌弃我手艺很差吗？我嘴角有些抽搐，眉心愁云不散。西红柿炒鸡蛋，有黑色的吗？你没放农药吧？欧阳倩一个巴掌拍我头上。吃，我视死如归，浅尝一口，但味道却出奇好吃。我重新打量着他，脑海里他的那句“我为你改变了熠熠生辉”。欧阳倩邀功一般高兴说：“我妈说的对，只有饭菜才能挽回男人的心。”我沉默了会，才不相信尝第二口。可为什么这菜是我妈做的口味？她浅浅一笑：“是咱妈教我的呀。”6. 欧阳倩和我解释一通，我终于明白，原来即使我逃婚，她也真的把自己当做我妻子，已经在赵家当了10几年的儿媳妇。我震惊地看着她，口干舌燥。可我们婚礼都没办，良久，我才问出一个不像问题的话。欧阳倩颇有些幽怨道：“不是没办，我和你赵家的祖传手镯办了，见镯如见人。再说了，我们小时候又不是没办过，无所谓啦。”他语气轻松，可身为豪门，如此作态，怎么可能没有闲言恶语？我深深叹了口气，主动牵过他的手：“对不起，欠你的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”行啊，那查完这件事，我们立刻飞意大利。提到这事，我皱起眉头。目前我只能抓到流水是杨迅转走的，可这证明不了公司核心机密是他偷窃的。欧阳倩风情万种翻了一个白眼，从手机上打开一张照片给我看，这是他们公益会的合照。笨蛋，看清楚了，栀子花在2月开花，这不反季节吗？还不明白吗？这说明什么？我立刻意识到了问题，造假，要么这张照片是假的，要么整个公益会是假的。可是我不明白，这怎么证明是杨迅他们偷窃机密呢？欧阳倩打开电脑，当着我的面将这张照片放在一个查询地点的软件中。来之前，我就已经查清了，公益会就是假的，给山区孩子修建图书馆的项目也是假的。这张图片拍摄的地点是影视基地，我们顺藤摸瓜，早就查到了他们的小动作，通过公司将资金转给公益会，再找借口吞掉这笔钱财。证据我早已交给警方，等通知抓捕就行。我给他比了个大拇指，自愧不如。抬手看了看手表，我随即话说道：“天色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”欧阳倩的笑脸突然消失。给你脸了？你回哪去？看着他从衣柜里给我拿出早早准备好的睡衣，我无话可说，默默又坐了回去。第二天一早，律师通知我离婚方案起草好了，我连忙禀告一番后出门。男人过了25岁只能聊聊天，怎么能这样折腾？我拿着离婚协议书回到了自己家，可走到门口却发现门没关，而客厅的沙发上，杨迅正在和许巍热吻，手已经到了不可描述的位置。我敲了敲门，咳嗽了一声，两人如同惊弓之鸟，迅速弹开。赵毅，你居然赶才回来！我二话没说，上前掏出离婚协议书，丢在桌子上，又拿出笔递给他，看看吧，离婚协议上我净身出户，这些年的一切都留给你。许巍有些惊疑不定，赵毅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杨迅也急忙道，赵哥，你别逼薇薇姐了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主动要来照顾薇薇姐，你打我好了。我不解看着他，杨迅，我不明白，我离婚你尚未不开心吗？演来演去不累。杨迅不经意间看了许巍一眼，眼里闪过不耐烦。我明白了，看来是许巍不愿意离婚。许巍起身走到我的面前，神色冷峻，你执意要离？我点了点头，快签。许巍深深看了我一眼，你记住，这一切都是你自找的，我没有出轨，到时候警察追究你的法律责任，你也别怪我。签完离婚协议1小时后，我突然被挂在热搜上，许巍以公益女神的身份出现在镜头里，手持身份证，
举报我出轨加家暴，网友被煽动，开始网暴我，更严重的甚至给我私人号码发骚扰短信。天啊，这人人模人样的，背地做的事连狗都不如啊！许薇姐可是公益女神，无数男人的梦中情人，你不珍惜还家暴，真是畜生！像你这样的人渣，早点去死吧！我漠然地翻看所有污蔑和谩骂，发现一条疑似许薇给我发的一条信息，一个笑脸和一段文字：你背着我偷偷和别人结婚，我没离开你，你反倒要跟我离婚，你无情，那我便无义。随着许薇在不知道从哪捏造的虚假证据越来越多，我身上的网暴节奏也越来越大，就连岳父岳母都打来电话怒骂我，骂我狼子野心，恩将仇报，说我不懂得珍惜，但我通通没有反驳。欧阳倩已经安抚过我，让我不要慌张，先让他们蹦跶2天。警方前几天已经通过话，抓捕行动马上开始。恶意污蔑网暴，这个罪名够他喝上一壶。我沉寂了几天，而这几天，许薇凭着这一波流量，还接到了不少品牌的代言，开启了直播带货，仿佛我越惨，他们过得越好。就连男助理也不演了，天天换着号码嚣张给我发短信，你个废物玩意，叫你2声哥，真把自己当条龙，你就等着坐牢吧，等你出来，说不定还能看见许薇怀着别人的孩子去接你，跟我斗，你也不看看你算个什么东西。终于，警方确认犯罪证据确凿，抓捕犯罪嫌疑人。而这一天，许薇正在公益会开直播，她一句鼻涕一句泪地诉说着她的伤痛，将我描述成全天下最渣的男人。而她的男助理始终在一旁含情脉脉看着她，不时递上纸巾。弹幕纷纷留言：天啊，这赵毅原来是这样的狗东西，我怎么觉得杨迅和薇薇姐有点配哦？好磕。对啊，杨迅才是薇薇姐的真爱，他自始至终陪着薇薇姐。杨迅看着弹幕，脸上的笑意止不住，而许薇也微微红了脸。如果上天给我重选一次的机会，杨迅，我一定会嫁给你。当众宣爱，直播间人气暴涨。呜呜，女神值得，远离家暴出轨男，以后一定会幸福的。姐妹们，把祝福打在公屏上。可此时，警方却一脚踹开房门，二话不说就将手铐铐在了2人手上。你们的事发了，麻烦跟我们走一趟。直播间沉默后，满屏的许薇和杨迅明显有点懵，直到他们看见身后慢慢走出来的我，顿时大叫道：警官，警官，你们抓错人，偷窃机密，转移财产的是赵毅啊！可警察却是冷眼看了他们2眼，没抓错，你杨迅涉嫌偷窃商业机密，外加非法占有他人财物，许薇涉嫌非法敛财及恶意引导网暴。怎么可能？他们还不相信，还在挣扎。你们是不是和赵毅串通好了？你们收他钱了是不是？当着这么多人面恶意诽谤人民警察，这又罪加一条。杨迅和许薇在不甘中被带走调查，网暴事件得到惊天反转。度假归来的何总立马给我买了热搜，还我清白。第2天，带着公益女神真面目曝光的热搜挂了上去，无数品牌纷纷与许薇切割，选择解约。她即将面临的是天价赔偿，其数额不仅让许薇这段日子赚的钱要全赔进去了，甚至连我留给她的家产都赔光了，还要欠一屁股债。可这还没完，警察恢复了他们手机的聊天记录，不仅找到他们出轨偷情的实证，还扒出了男助理同时与8位年龄性别不一的富婆有染。一时间，他人人喊打，名声扫地。那几位富婆更是直接扬言，绝对不会放过杨迅。听说他在监狱里，天天提心吊胆，永远活在恐惧里。爸，岳父岳母得知这个消息，连夜赶来和我道歉，希望我看在夫妻一场的份上，让许薇从轻处理。我承认，他们对我有恩，可岳母心脏手术，我掏空了荷包，岳父的酒局、豪宅好酒，又都是我出的钱。这3年，我自认还得干干净净，所以我连面都不给见，牵起欧阳倩的手，本想立刻回意大利补办一场婚礼，好好的陪陪她。可我没想到，远在意大利的父母听到我被网暴的消息，从意大利回国来找我，狠狠数落我一顿后，我们便一同商量，就在国内将婚礼办了。
这时我才知道，欧阳倩出国，仅仅为了跟小时候的我在一起。我好好的抱了抱她。婚礼那天，欧阳倩穿着婚纱，笑着看着我，眼里尽是甜蜜和幸福。很少有女人能为一个男人穿2次婚纱。赵毅，你说我是幸运还是不幸？我笑着看向他，用余生告诉你。他红了眼眶，撅起了嘴。可就在婚礼仪式进行一半的时候，门外却传来撕声裂肺的凄厉叫声。赵毅，你怎么能娶别人？我们离婚证都还没有领。转头看去，原来是许巍出现在门口，泪眼婆娑。我不解地看向他身旁的警察，他们解释道，许巍怀孕了，现在保释。怀孕，这还真是令我意外。许巍挺着微微隆起的肚子，哭丧着脸走到我的面前。我知道错了，老公，我知道这些年都是你对公司的不容易，我不该肆意妄为，缴了你的单。我知道偷偷做账的不是你，是我误会你了。我也知道不该恶意污蔑你，杨迅才真正的渣男，是他哄骗我才做出这种事。我一直被蒙在鼓里啊，我已经受到惩罚了，你还不能原谅我吗？我摇了摇头，鳄鱼的眼泪不值得同情，管你信什么，你出轨是实证，我不想和你多说一句。警官，麻烦您带他离开，我这结婚呢，挺忙。许巍扑通一下直接跪地，不要赶我走，我还有一件事没说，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，不是杨迅的。父母在台上的眼神也暗暗发生了变化。不管许巍做出多么恶心的事，对于豪门来说，怀上孩子意义就不一样了。欧阳倩手心发凉，刚刚的甜蜜消失殆尽，她眼里闪过心痛。如果真是你孩子的话，赵毅，你还是回去吧。他转身要走，我连忙牵住，瞎跑什么？我和他都1年没有同房，能怀上我的孩子？我看着许巍，想看看他怎么圆这个谎。许巍扫视全场后，咬着嘴唇，硬着头皮道，怎么不是你赵毅的？你只要和我去医院做检查就知道了。他信誓旦旦的模样，令周围人眉头紧皱，但我却笑出了声。许巍啊，许巍，你真是狗改不了吃屎。你总说杨迅是哄骗你的男人，可你不知道吗？始终满嘴谎言的都是你啊！我招了招手，身后顿时走出2名身穿白大褂的医生。既然你知道这么多，那你知不知道，欧阳没有骗你，我真是总集团赵家的唯一继承人，随身都配着私人医生，所以你想骗我去哪个医院做假单的可能并不存在。给我查！许巍终于怕了，眼里闪过深深的恐惧，支支吾吾道，不，等一下。可谁会等？不到半小时，检查结果出来，毫无血缘关系。他万般哀求，也无法平息在座亲朋好友的怒火，在一声声不要的呐喊中，直接被赶了出去。婚礼结束后，我和欧阳全世界度蜜月，再次听到他们的消息，许巍孩子没有顺利出生，流产了。服刑结束后，社会已经不接纳他了，走哪都被人指点，最后只能远走他乡，不知所踪。而杨迅被吓破了胆，关进精神病院里，整天叫着有人要害他。我和欧阳将他们弄虚作假的假公益变成了真的，为山区孩子建了一座图书馆，叫诚信图书馆，而那里也是许巍的母校。提醒后人，永远不要对身边亲近的人弄虚作假。